今天是我们相识的第1200天。嗯，不好意思啊。嗯，突然间，突然间回忆起很多很多的往事。嗯，走到今天很不容易。一转眼已经3年了，如今的我虽然总是说你的体重要比我重2倍，然后我们生活中的柴米油盐也取代了以前的那些罗曼蒂克，但是我还是像3年前一样觉得你就是我的那个 right man。 Under the starlight we'll find our way, I know. This is the start of something.这1200多天当中，虽然有很多的不容易，但是我觉得开心、快乐、幸福还是更多的充斥在这，所以现在的泪水应该不是伤心的泪水，是我开心、发自内心幸福的泪水。我想接下来会有更多的1200天，甚至是12000天。接下来的日子，我会和你的父亲母亲，和我的父亲母亲，还有我们所有的家人一起爱护你、照顾你，不会让你只是在今天是最美的女人，我觉得接下来的每一天你都会是最美丽的、最漂亮的女人。baby， 今天是你30岁的生日，所以我要送你一份大礼，就是我的下半辈子，不管你喜不喜欢，我希望你都要接受。说谢谢我。谢谢谢谢。我肯定接受。不客气。